心，做点心，自己动手最开心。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用点心做点心，我是甜心主持人韦瑜。我是点心小魔女嘉颖。那在今天其实我们之前做了许多的点心之外，可是还有一样总是没有做到，就是面包类的点心，对不对？所以今天嘉颖要教我们做的面包是哪一种面包？巧克力玛吉面包。巧克力玛吉面包哦，所以呢就是这个，它是里面包玛吉吗？不是，它是吃起来像玛吉的口感。哦，所以等一下马上就要来教我们怎么做今天的这个超软玛吉面包。那首先呢，我们就要来看一下今天我们会用到的材料有哪些。好，我们今天用的材料有玛吉预拌粉300公克，耐烤培巧克力豆75公克，全蛋60公克，水210公克，奶油75公克，炼奶24公克。所以这就是今天我们所要用到的所有材料，对不对？那比较特别的，可能要帮观众朋友介绍一下这个玛吉面包预拌粉，它里面成分有哪些？它里面有葡萄糖，然后一些小麦淀粉，对，然后奶油粉，对，所以一定要用这种粉才可以做出我们今天要用做的玛吉面包。对对对对，这是日本进口的，其实玛吉面包是日本过来的。对，其实就是像一般我们在面包店买到那种小小一颗球，一颗一颗，然后吃起来还蛮有弹性的，外表脆脆的，里面软软的。哦，所以那个就是玛吉面包。那我们今天要做的就是那一种，对不对？对。那好像其实它不只可以做巧克力口味的，还蛮多种口味都可以做，对不对？对，还可以做蔓越莓口味，然后或者是芝麻红豆。蔓越莓的话，你今天带来这种蔓越莓就是一般的果干吗？果干，果干，对。所以它如果说新鲜的话，是不是要再另外做什么处理？做这种玛吉面包最好是用干性的材料会比较好。对，所以只要是干性的都，像葡萄干，葡萄干，对，然后还有核桃也可以。所以坚果类也可以做一些，都可以。对，那一样就是在处理的时候把它加到面团里面，对，拌进去就行了。对。另外你好像还有准备芝麻，芝麻，芝麻味道也很合。芝麻的话需不需要就是先炒过或者是先烤过，烤半熟？所以黑芝麻、白芝麻都可以，都可以，都可以。黑芝麻颜色比较跳。对，就是烤出来比较漂亮，对对对对对。所以就是大家其实也可以稍微在这个材料上面多做一些变化。对，那我们今天做的巧克力口味的，就是用这个我们之前常常用到的这种耐烤培巧克力豆，耐烤培巧克力豆一样，就是拌在面团里面。面团里面，对。好，那介绍完我们今天的材料之后呢，可能要介绍到我们今天要用到的器具。就做面包是不是就需要搅的动作就比较多？对。所以是不是需要用到搅拌机？对。那如果说用手提式的，手提的话，它的那个马达不够强，所以打的精度会不够，所以比较不好那个操作。比较不好操作，所以还是建议大家，如果说家里有这个搅拌机的话，可以用搅拌机来做操作。对。那搅拌的这个前面的这个头有没有分别？今天跟上次很不太一样。我们今天要用奖状，是奖状的，对。奖状，哪一个奖？要得过奖状才能用吗？滑水那个奖。滑水那个奖，就是长这样子的。对对对，其实大概这种搅拌的，这有分哪几种？它是比较面糊类的，糊糊状的，几乎都用奖状。那如果我今天是湿的，像打蛋白，都是用球。球状，对。那如果今天是打比较硬的面团，就用勾勾。所以其实不一样的东西用的这个前面的这个对不一样，所以它搅出来就会有不一样的效果。对对。好，所以另外还需要用到挤花袋。挤花袋的话，头是要用哪一种的？平口花嘴。平口花嘴，就是现在看到最普通的平口花嘴就可以了，就行了。好，所以介绍完今天我们要用到的材料跟器具之后呢，大家准备好，我们就可以开始动手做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嘉颖，我们第一个要做的步骤是什么？我们要先把预拌粉跟奶油，预拌粉倒入盆子中。奶油需不需要放在室温？对，差不多4个小时它就软化了。它这样子比较好，使材料容易拌合，比较容易拌合，所以奶油跟预拌粉先放到我们的容器中，就要来做一个搅拌的动作，对不对？是这样子搅拌的话，需要多久的时间？这个差不多搅拌2分钟左右，把奶油跟粉
混合均匀，混合均匀就可以了。对，那也是一样，要先用慢速。哦、对，粉才不会飞起来。哦、慢速的话，就之前嘉颖有教过我们很多次，稍微让它速度慢一点，然后等到混合到一定程度再加快，对，再加快。嗯，差不多搅拌两分钟左右。就可以。我们今天做的面包有需要就是去揉它的面团吗？不需要，不需要。嗯，今天做的面包很简单，就是把所有材料拌匀就可以了。嗯、所以今天我们做的这个巧克力麻薯面包，在面包类里面是算比较简单的。它是算是偏点心类，因为它没有加酵母。哦。对，可是它的那个形状又很像面包，所以我们把它归类在点心。跟面包之间，点心跟面包之间、而且它没有放酵母嘛，所以它也不能算是，面包，不能算是面包，对，一般面包好像都会就是放个发酵的东西，然后让它有一些膨胀蜂窝的组织状，对，那一般如果说家里还是没有这个搅拌机的话，它用手打的，手提的要打比较久，要打多久？差不多，如果我今天打五分钟的话，那它可能要两倍。然后十分钟，对，而且那个分量也要缩小一点，不能那么大一个分量，会打更久。所以我们今天做的这个分量大概可以做几个？30个左右。30个、那如果说你用手提式的这种电动的，就大概减半15个的量左右。那我们现在把奶油跟粉打匀之后，就可以加入一颗蛋，全蛋，我今天用的是全蛋。对。因为我们这次的蛋有60公克，那差不多要找大颗一点的蛋，那小颗一点的蛋差不多50公克，那大颗的蛋就是60公克。所以你可以就是买一盒蛋回来，挑里面最大颗的那一颗。那蛋加入之后，我们可以加炼奶，增加它的香气。哦，好像是炼乳类啊，或者是酒类啊，就是做点心常常会用来提升香气的一些小材料。可是它的那。用的量都不多，只是来提味而已。对。那接下来我们要加入水。加入水。对。为什么加水的时候要让它停下来？我怕水会溅出来。对。所以你加水的时候可以先把这个速度先稍微调慢一点，对，然后再加进去。那今天因为我们也需要用到烤箱嘛，对，我们要先预热。预热大概要预热到几度？180，180。所以是上火180跟下火180。对。那大概如果说这个烤的时间大概要烤多久？烤28分钟左右。28分钟就可以完成我们今天的这个玛吉面包哦。那有看到现在嘉颖已经把这个速度调快了，对。它要打到什么程度才是完成？打差不多要有一点出筋，差不多5-6分钟左右。出筋是什么意思？出筋，它打到它完全材料完全拌合，就像。一般你有看到人家做玛吉，然后要打敲，对，让它的那个筋度起来。对，所以它里面这个预拌粉里面其实应该也含一些面粉在里面。糯米粉也有，它有糯米粉的成分。所以它其实就是有一些我们做玛吉的一些材料在里面。对。所以现在这样子，那怎么分辨说它筋度出来了没有？它看到它面糊已经光滑了就可以了。光滑就可以。所以这样子总共。刚刚我们打到之前的阶段是它是有点粗粗的。对。那现在我们就已经光滑了。光滑就 OK 了吗？对。所以这样子总共大概我们差不多打了有5分多钟了。4-5分钟左右。对。所以在巧克力方面，就是要不要先融化？不用，直接对加进去。对。那打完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加入巧克力豆。停掉就不用继续打了，是不是？对，拌匀，稍微拌匀，打1分钟左右，让它整个材料完全拌合。所以用慢速，然后把巧克力加进去以后，打个差不多1分钟。1分钟，对。那如果我们加红豆粒的话，因为红豆粒。不能打太久，因为它容易破掉，那就吃不到红豆的颗粒，整个会糊糊的。如果加红豆粒的话，要拌
稍微用手拌一下就好了。哦，所以红豆也可以加在里面，也可以，就是要先煮熟嘛，对不对？对，煮熟。煮熟的红豆也可以加入，像你刚刚提到有红豆啊，然后一些干果类、坚果类，还有什么变化的吗？在面糊上，面糊上的话，一般如果做巧克力，也可以加巧克力粉，颜色更好看。哦，所以它就整个等于是面糊就是巧克力口味的。对对对。所以那像是比如说最近流行的抹茶红豆，都可以。咖啡可以吗？咖啡也可以。哦，就是其实可以自己在面糊上变化，或者是在加进去的馅料里面做变化。对。那我们现在要放入挤花袋里面。放入挤花袋。对。所以我们现在就做的差不多，对不对？对。那放入挤花袋以后。挤的大小大概是多大？我这次差不多挤35公克左右。35公克，所以是挤成圆球状。对，圆球状，或者是也可以挤成椭圆形都可以。35公克大概差不多一个拳头大小。一个拳头也没有那么大，因为它这会膨胀，它烤过之后会膨胀。所以我们在挤的时候，等一下可能要请嘉颖帮我们示范一下，大概是多大的大小？那它这样子在挤的时候，是不是中间也要留一些间距？对，要一些间距。哦，对。我们给大家看一下，你刚刚说的那个精度啊，是不是就是让它有光滑的样子？对，光滑的样子。其实现在镜头上可以稍微看一下，还有好像有些粘性，像冰淇淋一样，对不对？对。这样子就是代表它的精度出来了。对。所以呢，在打的时候可能就要稍微注意一下。另外，那这样子用刚刚提到用手提式电动，可能就是要打个差不多10分钟左右嘛。对，那我们现在给它挤出来。好，挤一球一球的。中间有大概要隔多少距离吗？隔一颗的分量。一颗的分量。对。所以我们现在这样镜头上看起来，你大约是几个50块大小？对不对？对，那其实你也可以做其他的变化，可以挤成长条状吗？对，长条的也可以。你要不要试试看？好啊，我来试试看，这样我每次都出球。用力挤。好，好了，这样太大了吗？对，这样可以。那个。最后那个尖尖的尾巴要不要把它收掉？没关系，它会弹掉，它烤进去就会弹掉。对，那你也可以挤成椭圆形，也可以挤成椭圆形。对，椭圆形。椭圆形就是不用那么长，就是这样吗？对，挤成椭圆形这样也可以，挤成自己喜欢的样子就可以。非常的对，挤成自己喜欢的样子就可以了。那我可以挤成甜甜圈型吗？也可以啊。那它烤出来就是这个样子啊，只是大一点的甜甜圈而已。好，那我要来试一个甜甜圈型。好啊。就其实它是没有固定制式的形状，对不对？对对对对。那这样子，只是一般市面上都是卖圆形比较简单挤，如果都是甜甜圈的不好挤。那像我们今天有另外准备这个蔓越莓啊、芝麻，那是在事后再把它加上去吗？对，就是面糊搅拌均匀之后，然后再拌匀就可以了。面糊搅拌均匀再拌匀。那巧克力的适不适合加这种果干在上面？我觉得不是，会不会有些人很贪心？我想要加巧克力，又想要加坚果，好像不大合，单吃会比较好吃。所以你是建议大家说，其实在家的话就是分开吃一种口味，做一个。对对对对。那其实这个如果你觉得我一次做30个的分量很多的话，那我也是可以就是挤完，然后放冷冻，然后吃的时候再烤。因为这个是现吃比较好吃，所以隔天吃就不好吃。先挤好再放，先挤好然后放冷冻冰起来，然后隔一天如果你还想要再吃热的话，那你再拿出来再烤。对，所以它是不是因为它是有稍微有点发的，所以烤完放太久可能就会是不是会扁掉？它是温度不够会扁，其实它不会扁。温度不够，然后烤不够会扁。那其实如果烤够的话，它就不会扁掉。好，所以现在我们这个烤盘上面挤的差不多以后，就要准备放到烤箱里面去烤了，对不对？好，
刚有提到就是上火180下火180，对，然后烤28分钟是比较难抓，嗯，28到30分钟都可以哦，所以烤28到30分钟。那在烤的过程中啊，需不需要注意一些什么？嗯，就不要打开门，打开门的话温度就会降低，那它成品就会酥，对，就是等到时间到再把它拿出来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哦，是哦，嗯，我每次其实在家里都会偷看，都会想要去打开偷偷看一下里面什么样子，所以其实不要，嗯，不要偷看它，就是那缩下去了，如果再继续烤就烤不起来，烤不起来，撑不起来，温度降的时候，然后它就会塌掉。哦，所以今天这样有告诉大家要注意哦，不要太好奇，烤到一半去把它打开来，温度跑掉，可能它就扁下去了，扁下去，做出来成品就没有那么漂亮。那在我们试吃今天的这个超软巧克力麻薯面包之前，还是要先来回顾一下我们今天的做法。嗯，所以呢，第一个步骤我们要做就是将这个预拌粉跟奶油放在一起拌匀，对不对？对。那奶油刚刚家人有提到要先稍微做一些处理，对，在室温下放4个小时左右，室温下让它软化。哦，嗯，放4个小时左右让它软化，然后接下来就是加入这个炼奶，跟水，还有蛋。还有蛋就是全蛋，全蛋，对，所以我们今天的量其实就是差不多一颗全蛋，对，嗯，然后加进去稍微打，刚刚说要打到一个叫什么起筋，起筋就是让它稍微有一些 QQ 的，嗯，对 ，QQ 的那个感觉，嗯，就是起，所以它在你刚刚提到它里面有加一些糯米粉，对不 对？所以它其实算是这个麻薯的稍微变化版的。要去烤的麻薯，要去烤的麻薯，所以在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是把我们，比如说你今天要做巧克力，你就把巧克力放进去，或者是你要做蔓越莓、芝麻、红豆，对，芝麻、红豆，或者是坚果核桃，放进去拌，对，然后拌匀了以后呢，就是放入挤花袋里面，挤花袋，然后挤的时候，刚刚有提到就是要稍微间隔一些距离，对，因为它膨胀，那如果间隔很近的话，会粘在一块。间隔很近会粘在一块，所以大家在挤的操作上可能就要稍微注意一下，对不对？然后挤的话也可以挤圆形或者是长条形或者椭圆，对对，就是可以挤甜甜圈，也可以挤甜甜圈。我刚刚有挤了一个甜甜圈，所以大家可以发挥创意来做一下这个今天我们教的超软玛吉面包。那我们现在有一些这个之前已经先稍微做好的，那有4种口味，对不对？对。我们现在看到巧克力这个是嘉颖之前有把巧克力粉拌进去，对，也拌进去，它的香味会更重一些。哦，对。所以说你在做的口味上的话，你也可以选择说直接把巧克力粉加进去那个面糊里面，然后就可以做成今天这个巧克力口味的玛吉面包。对。或者是前面这个是黄色的是什么口味？这个是 cheese 的话要怎么处理？就是我们吃早餐的 cheese 片，切小丁，然后把它拌进去。哦，对，切小丁拌进去就好了。然后都因为要另外再撒 cheese 粉嘛，不需要，直接拌进去烤。哦，好，那再来看到前面这个是蔓越莓。蔓越莓的话，如果颗粒太大，我们可能要切一下。哦，你说像这样的果干要稍微切一下，对，要不然它挤花那个洞洞太小，挤不出来。所以像现在这样子，其实这样子会算太大，有点大，可能要再剪一半左右。所以像这样的大小就要再稍微剪一半，稍微修一下，处理上。然后另外看到这长条的这个就是对芝麻的嘛，对。芝麻的它就是面糊，就是算是原味的了。原味面糊，然后拌入芝麻，然后把芝麻拌进去。对啊，因为那个芝麻很轻哦，所以不要跟巧克力秤一样的重量。哦，对，因为芝麻很轻，然后只要一小撮。然后就有效果出来，就很多，对，就很多。所以如果秤跟巧克力一样重量，对，可能会很黑，很黑，很黑，就非常量非常多。所以大家要注意哦，如果你选择芝麻的话，可能量就稍微少一点，对，就不一定说要跟巧克力一样的量，适量就好了。对，那像这样子的这个玛吉面包啊，刚刚嘉颖跟我们说热量大概是多少？它3颗差不多是200多卡。3颗200多卡，所以这样是算高还是低？算是低热量的。一般起司蛋糕一片，就要400卡。哦，对，所以其实它其实很有饱足感，吃三颗
其实还蛮有饱足感的。对啊，那我们还是要让大家看一下这个马吉面包有多么的有弹性，里面很 Q 啊，外面很脆。对啊，就看哇，它的延展性非常的好哎，真的就是马吉面包。对，而且它里面因为可能你有加那个可可粉，可可粉，所以里面的面糊也是巧克力巧克力颜色。对，嗯，而且其实对啊，就是。这边可以看到外面是酥的，然后里面还是有一些像润滑的感觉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那现在我要来稍微试试一下，试试看。像这样子的马吉面包做好，大家可以放多久？嗯，这个我比较建议当天吃完会比较好吃，因为如果我们没有当天吃，然后会放在塑胶袋里面，然后会回软，外面就不脆了。嗯，对，所以当天吃会比较好吃，有非常的香，而且它真的就是吃起来有像马吉那样子，所以很有。它是 很有嚼感，对，很有嚼劲，而且有点弹牙的感觉。然后因为你有另外加这个巧克力豆啊，所以它吃起来就是除了面糊有巧克力的味道以外，这个巧克力豆也有它的那个巧克力的香味就会散发出来。那刚刚这像是这个放的话，要放冰箱吗？这个放在室温就好，因为它里面有奶油，对，也会变硬，所以放一般室温就可以了。所以嘉颖是建议大家说要吃之前再烤，对不对？对。那在面糊方面是你刚刚说要先挤好，为什么要先挤好放冰箱？挤好放冷冻库。对，这样子因为就不用再洗一次袋子啊，也不用再就是我们一次做可能做个30个，我烤15个，那就把它挤好放冷冻库，要吃之前再回烤一下。所以今天的这个超软马吉面包呢，就是因为要建议大家是现烤比较好吃，对，现烤比较好吃。所以呢，你就是把这个面糊做好以后，然后挤好一个一个，对，然后放在冷冻库，对，啊，随时要吃再拿出来再烤一下，这样就可以。随时要吃再拿出来，就每天就有新鲜这个热热出炉的超软马吉面包可以吃哦。那今天呢，我们的这个马吉面包成功，记得哦，每个礼拜呢都要收看我们的节目，而且呢做点心一定要自己动手做才是最开心，对不对？那今天呢，非常谢谢嘉颖哦，也非常谢谢观众呢收看我们节目，我们下礼拜见喽，拜拜。